早上6点40，闹钟还没响，我先醒了。这是这几年自己磨出来的习惯，比他早起20分钟，把早饭备好，把他要穿的衣服从衣柜里拿出来搭在床尾。他早上脾气不好，找不到袜子会皱眉，皱完眉那一整天都不怎么说话。厨房的灯管有一头接触不良，开的时候要闪几下才能亮稳。我把昨晚剩的米饭加水煮上，搅散，打了一个蛋进去，切了半根火腿肠。冰箱里还剩3个鸡蛋，半把捏了的青菜，2盒酸奶。我在心里算了一下，这些留给他够吃2天。粥煮开的时候，我盯着咕嘟咕嘟的泡发呆，肚子又动了一下，比昨晚那次明显。我把手贴上去，隔着棉布的孕妇裙，掌心底下鼓起一个很小的弧度，像是小家伙在翻身，又像是在伸懒腰。6个月了，从怀孕到现在，每次产检都是我自己去的。第1次 B 超，第2次糖筛，第3次大排畸。排队缴费抽血拿报告，他在上班，在应酬，在跟朋友吃饭，每次都有一句这次你一个人行不行？我说行，然后就真的都行了。粥好了，我盛了一碗放在灶台上晾着，又把他的那碗用盖子扣上保温。茶几上昨晚的烟灰缸还在，我倒掉洗干净，把茶几擦了，把空啤酒罐扔进厨房垃圾桶。垃圾袋得换了，但我没有换，我只是把袋口拢了拢。这句话突然就从心里冒出来，像粥锅里最后鼓破的那个泡。卧室里闹钟响了，他把闹钟摁掉，翻了个身，床垫嘎吱2声。我听见他摸索着坐起来，拖鞋在地上拖了2下，然后是卫生间门被推开的动静。早饭好了，我说。他嗯了一声。我们之间很多对话都这样，开头是我说的那句，结尾是他的一声嗯。他洗漱完出来，坐在餐桌边喝粥。我站在厨房门口，一只手扶着门框，一只手习惯性地搭在肚子上。他低头看手机，勺子碰着碗沿，一下一下的。今天产检，他眼睛没离开屏幕。昨天去的。哦。他把最后一口粥喝完，碗推到一边，那没事。我没接话，把碗收走洗了。他换了鞋出门，防盗门关上的时候带起一阵风，门口鞋柜上放着的孕产妇保健手册封面被吹得翻了一下，又落回去。屋子里一下子安静了。我站在水池边，搓着洗碗布，搓了比平时久得多的时间。这间屋子我住了6年。客厅的窗帘是我挑的，卧室的床单是我换的，厨房墙上的油渍是我一点点擦的。但今天站在这里，突然觉得自己像个租房的人，随时可以搬走。我把洗好的碗扣在沥水架上，擦了手，走进卧室。衣柜门拉开，他那半边塞得满满当当，我这半边本来就不多，昨天收了一部分，现在更空了。还剩几件宽松的 T 恤挂着，2条孕妇裤，1件开衫。我开始叠衣服，很慢。叠到那件开衫的时候，动作停了。这是过年那会儿在商场买的，买的时候她说好看，穿回去婆婆看了一眼吊牌，说了句又乱花钱。
我当时笑了笑没吭声，把吊牌剪了塞进口袋里。后来那件开衫我很少穿，我把脸埋进去，棉布有点凉，有洗衣液的香味，很淡。就这样埋了一会儿，然后叠好，放进箱子里。床头的抽屉里放着产检的本子和几张 B 超单，我拿出来翻了一下，最近的 B 超单上写着胎儿头位、双柄颈、股长、羊水量正常。下面有一行医生的备注，建议加强营养，注意休息。我把 B 超单对折，加进本子里，一起放进行李箱，然后把箱子合上，拉链拉好，靠墙立着。门口的鞋柜上有串钥匙，是他的。我把自己那串从包里拿出来，放在钥匙旁边。房东的联系方式存在他手机里，物业费交到了年底，冰箱里的东西我都标了日期，没什么落下得了。我拉着箱子走到门口，换了鞋，回头看了厨房一眼，灶台上那碗粥还扣着盖子，旁边的电饭煲电源灯亮着，应该能保温到他下班回来。拖箱子下楼的动静比我想象中要大，轮子磕在楼梯边缘，一下一下的，每下一层就颠一声。我走得慢，两只手把箱子拎起来一点，不让声音太响，但3楼拐角的地方还是没拎住，箱子颠了一下，发出一声闷闷的顿响。然后2楼那户的门开了。谁呀？探出头的是住在202的秦姐。她穿着一件宽大的家居服，头发用抓夹随意夹在脑后，手里拎着垃圾袋，看样子是正要出门扔垃圾。看见是我，她愣了一下，目光从我的脸移到行李箱上，又移回我脸上。那个眼神我见过，就是那种看出了什么，想问又觉得不该问，最后什么都没问的眼神。秦姐早。我先开了口。早。她把垃圾袋换到左手，往门框边让了让。这是出门啊？出去住几天。话说得很轻。秦姐点了点头，没追问。她是这个楼里我打交道最少，却最让我觉得舒服的邻居。偶尔在楼下碰见，她会夸我裙子好看，会说肚子越来越显喽，但从不多嘴问我家里的事。有一次我在楼下信箱那儿拿快递，她路过，看了我一眼，又折回来，从口袋里掏出一小包独立包装的饼干塞给我，说拿着吃，别饿着，就走了。我到现在都记得那包饼干是芝麻味的。秦姐看了看我的肚子，又看了看楼梯，把垃圾袋往门边墙角一搁，顺手在我箱子的拉杆上轻轻搭了一把。我帮你拎下去吧，这老楼梯没电梯，你一个人别闪了腰。我还没来得及推辞，他已经把箱子接过去了。他比我矮半个头，拎着箱子下楼时身体微微向后仰着，走得很稳。我空着手跟在后面，看他夹在脑后的头发一晃一晃的，发尾有点毛糙，像是好久没修剪了。2楼拐角的地方堆着几箱没拆的快递，秦姐把箱子往墙边让了让，回头看了我一眼。你慢点走，不急。到了1楼，她把箱子靠在单元门边上，拍了拍手上的灰，把手在衣摆上蹭了2下。外面天已经全亮了，
门口的花坛边有老人在遛狗，对面早餐店的蒸笼冒着白气。那我先上去了，垃圾还没扔呢。秦姐朝我笑了笑，笑得随意，像这只是一次再普通不过的碰面。她走到楼道口，又回过头来，嘴唇动了动，像是想说点什么。今天的粥特别好喝。她愣了一下，然后笑了。是吧？我也觉得。我站在单元门口，看着她拉着拖鞋走回去，垃圾袋在手里一荡一荡的。楼道里飘来她哼歌的声音，调子不太准，但轻快。我在那儿站了5秒钟，肚子里的孩子踢了我一下，力道比之前都大，像是提醒我该走了。我拉起箱子走出小区，在门口拦了一辆出租车，司机帮我把箱子放进后备箱，问我去哪儿。我报了一个地址，是城西那边的一个老小区。车子拐过云栖路的时候，我下意识往他公司的方向看了一眼，当然什么也没看见。手机在口袋里震了一下，我拿出来看，是公司的同事小周发来的消息。姐，今天请假吗？王总在问方案的事儿。我回了一句请了，把手机翻了个面扣在腿上。车窗外的街景往后流，早餐店、水果摊、公交站台上等车的人。我靠着座椅靠背，手搭在肚子上，手指无意识地轻轻拍着，拍了2下，自己意识到了，原来我也会这样拍它，跟秦姐拍我箱子的动作一模一样。出租车停在望江小区门口，计价器跳了一下，司机帮我把箱子从后备箱拎出来。这个小区比他那边安静，门口种了一排女贞树，叶子密密的，筛下来的光斑落在地上，被风一吹就晃。我拉着箱子往3栋走，箱子轮子在水泥路面上哗啦哗啦响。路过小区中庭的时候，一个老太太正蹲在花坛边拔草，拔得很仔细，连根带泥的往外扯。她抬头看了我一眼，又低头继续拔。3栋1单元，电梯门开的时候发出很轻的叮一声。我摁了5楼，电梯慢悠悠往上爬，楼层数字一个一个的跳，跳到5的时候停了一下才开门。502的防盗门虚掩着，门缝里露出一股炖汤的味道。我还没来得及敲门，门就从里面被拉开了。来了来了，我刚在厨房听见电梯响了。开门的是我妈，她围着一条蓝格子的围裙，手上还沾着水，看见我第一眼就笑了，然后笑容在她脸上停了2秒，眼睛从我脸上扫到肚子上，又扫到我手边的行李箱。她什么都没问，只是把手往围裙上擦了擦，接过箱子，侧身让开门口。进来进来，正好汤炖好了，山药排骨，你爸早上特地去菜市场挑的肋排。我换了鞋进屋。客厅不大，沙发是前2年搬来的时候买的布艺沙发，米白色，扶手的地方被我爸用毛巾缝了个套子，说是怕蹭脏了不好洗。茶几上放着一碟洗好的葡萄，旁边是一副老花镜和一本翻了一半的日历。我爸从阳台探出头来，手里拿着一把剪刀，剪刀上还夹着一片叶子。来了，我在给茉莉剪枝呢，你先坐，我剪完这枝就来。
他养的那盆茉莉在阳台上占了半个角落，枝枝慢慢的长，开了几朵白的，香气被风带进来，跟厨房的排骨汤味搅在一起，变成了这个家里特有的味道。我把外套脱了，挂在门口的衣架上，那个衣架还是我上大学的时候买的，一个铁架子弯成树枝的形状，挂了3件衣服就微微往下坠。这衣架还在呢。那可不，你爸不让扔，说还能用。窗台上并排摆着3盆多肉，胖嘟嘟的，有一盆的叶片边缘泛着淡淡的粉，旁边放着一个喷水壶，壶身上贴了块胶布，用圆珠笔写着胶水。那是我的字，不知道哪年写了贴上去的。排骨汤端上来的时候，我妈先给我盛了一碗，又把排骨最多的那几块挑进我碗里。我拿起勺子舀了一口，汤很浓，有山药煮化了以后那种绵密的甜。好喝吗？好喝。他又给我碗里加了一块排骨。我爸浇完花进来，在自己碗边放了一小碟醋，蘸排骨吃。他吃排骨的时候，习惯先把脆骨咬下来，咯吱咯吱的嚼。我妈瞪了他一眼，他就把嘴闭上了。这个动作我看了20多年，以前觉得烦，现在看着只觉得嗓子里有什么东西往上顶了一下。我低头喝汤，没让表情露出来。吃完饭，我妈收碗去厨房洗。我坐在沙发上，我爸在旁边翻他的日历，翻到一页停下来，拿笔在上面写了什么。我凑过去看了一眼，他在今天的日期旁边写了2个字：回来了。写的回来了，不是女儿回来了，就3个字。写完他又把日历翻回去，放在茶几上，拿起遥控器开了电视，音量调得很小，怕吵到我。电视里在放一个美食节目，主持人正在学做红烧肉，锅铲翻得哗哗响。我爸看得认真，偶尔评论一句这个糖色炒老了。厨房里水龙头的声音停了，我妈擦着手走过来，在我旁边坐下。她看了我一眼，又看了一眼放在门口的行李箱，嘴唇动了一下，最后只是把我搭在沙发扶手上的开衫拿过来，叠整齐了放在我腿边。然后她轻轻拍了拍我的手背，就一下，什么都没说。我靠在沙发靠背上，电视里的红烧肉出锅了，油亮亮的。肚子又动了一下，这次在靠左的位置，像小鱼吐了个泡泡。我把手附上去，忽然觉得这个下午很安静，安静的让我想把头靠在谁的肩上，就那么闭一会儿眼。晚饭后，我妈去楼下散步，我爸在阳台上给他的茉莉浇水，喷水壶一下一下的压着，细密的水雾落在叶片上。我靠在沙发上，电视开着但没看，声音调得很低，像背景里的一层绒毛。手机亮了，秦姐发来一条微信消息，我划开看。你楼下花坛边上那盆绿萝，我今天帮你浇了水。你之前跟我说浇透就行，我浇了2遍，你看行不行？我回了一句谢谢，加了一个小太阳的表情。他很快又发来一条，不客气不客气，你那个花盆底下没孔，我不敢浇太多，怕泡根。然后隔了大概3分钟，又跳出来一条，还有你门口垫子底下我放了把备用钥匙，你跟我说过的那把。
我用纸巾包了一下，别担心。我看着这条消息，拇指在屏幕上悬了2秒。门口垫子底下那把钥匙，那是很久以前的事了。有一次我把钥匙落在公司，坐在楼道里等了它40分钟，后来就在垫子底下藏了一把备用。我跟秦姐提过一次，就一次，聊别的事的时候顺嘴带出来的，我自己都快忘了。我回了一句，好，我知道了。秦姐没再回，她就是这样的人，说完就完了，不会追着问你到底怎么了，也不让人觉得欠她什么。我把手机搁在茶几上，电视里美食节目播完了，换成了一个讲花卉的纪录片。画面里一朵白色的山茶花慢慢绽开，旁白的声音很缓，我盯着看了一会儿，眼睛有点发涩。阳台上的浇水声停了，我爸走进来，手里拿着一个小喷壶，看了看我，又看了看电视。这花挺好看的。他在沙发另一头坐下来，把遥控器往我这边推了推，意思是想看什么自己换。我没换，就看那朵山茶花一点一点地展开花瓣。过了好一会儿，我爸忽然开口，那个茉莉今年开了第3茬了。去年冬天我以为它不行了，叶子全掉光，你妈说扔了吧，我没舍得。他顿了顿，春天一暖和，又冒新芽了。我看着电视，没接话。他把喷壶搁在茶几边上，站起来，走了2步，又停下来。他背对着我，有些微驼的背影在客厅灯光里显得有些模糊。头发白了一大半，后脑勺的地方白得尤其多，我之前好像从来没这么仔细地看过。你小时候养的那盆仙人掌也还活着，在阳台角落，忘了跟你说。我愣了一下，那个还没死。没死，就是长得歪了点儿。他转过身来，看了我一眼，嘴角微微动了动，那个表情有点像想笑，又有点不好意思。我偶尔帮你浇水。然后他去卫生间洗漱了。我把头转回电视屏幕，山茶花已经全开了，镜头慢慢拉远，露出一整棵花树，开满了白色的花。眼眶有点热，不是那种汹涌的要哭出来的热，而是像有人拿了一条温热的毛巾，轻轻敷在你的眼皮上。我妈散步回来，手里拎着一个塑料袋。她换了鞋走过来，把袋子放在茶几上，里面是几颗枇杷，个头不大，有些还带着青。楼下水果店快收摊了，就剩这几个，明天我再去早市看看有没有好的。他坐下来，挑了一个最黄的，用指甲在皮上划了一道，慢慢剥开。枇杷的汁水染黄了他的指甲缝，他把包好的果肉递到我嘴边。吃点水果，补维生素。我接过来咬了一口，有点酸，但果味很浓。他又剥了一个，放在碟子里，推到我跟前。好不好吃？好吃。他满意了，拿纸巾擦了擦手，靠在沙发上跟我一起看那个花卉纪录片。看了几分钟，他轻轻说了一句，回来住就多住一阵，你那个房间被子我前2天晒过了。我嚼着枇杷，没吭声。他也没再说什么，只是把遥控器拿过去，调到一部他追的电视剧。剧情好像是男主角跟女主角吵了架，男主角红着眼睛说了句什么，
我妈叹了口气，这人就是嘴硬，心里明明在乎的要命。我不知道他是不是在说电视剧。我把碟子里另一个包好的枇杷拿起来吃了，这一次感觉没那么酸了。肚子里的小家伙安静了一整天，这会儿突然翻了个身，轻轻的，像是在被窝里找了个更舒服的姿势。事情完全明朗，是在隔天下午。其实我一直没打算问，有些事问出口就中了，不问还能当它只是一个模糊的影子。但那个下午阳光太好，阳台上的茉莉香得有点过分。我妈又包了一碟枇杷端到我面前，我心里塌了一块，一句压在舌根底下好几天的话就这么被顶了出来。妈，你就没什么想问我的吗？她正拿湿抹布擦茶几，手上的动作顿了一下，然后继续擦，把茶几角上那一小块干了的酱油渍来回蹭了好几遍。你想说的自己会说。她把抹布翻了个面，又擦了一下，才停下来，在围裙上蹭了蹭手。其实我都知道。我看着她，她把抹布叠好，搭在茶几边上，起身走进她和我爸的卧室。过了一会儿出来，手里拿着一个巴掌大的小本子，封皮磨损的发白，边角都起了毛。他把本子放在茶几上，往我这边推了推。你秦姐隔三差五给我打电话。我拿起本子翻开，第一页，日期是3个月前。上面一行圆珠笔写的字，字迹有点抖。秦姐打电话说，今天在楼下碰见他，眼睛有点红，问他怎么了，他说没事，就是没睡好。第2页，2个半月前。秦姐说早上倒垃圾碰见他，看他拎着菜上楼，喘得厉害，歇了2回。让我跟你说，别省那点菜钱，买根排骨炖汤。我一页一页的翻。秦姐说她楼下花坛边上放了盆绿萝，她每天早上都看一眼。秦姐说肯定是她养的，那盆跟她的人一样，好养活。秦姐说她肚子越来越大，一个人挤公交去产检。我说让她爸去接，秦姐说她不让，嘴犟。秦姐说她上周五在楼梯上坐着，说是在系鞋带，系了10分钟。我心里不好受。本子翻到最近一页，日期是半个月前。秦姐说她网购了一箱尿不湿，填的我这边的地址，让她别急着买，才6个月。秦姐说她就想买了，说这话的时候语气有点不对劲。我担心是不是那个混蛋又给她气瘦了。下面还有一行字，墨迹比较新，像是后来补上去的。尿不湿我放在衣柜最下面那层抽屉里，等他回来自己拆。我把本子合上，指腹摩挲着起毛的封皮边角。那个我说还行，说没事，说别担心的自己，在这几10页密密麻麻的记录里被轻轻拆穿了。我妈在旁边坐下，2只手放在膝盖上，手指不自觉地搓着围裙边。我也不是要瞒你，就是想着你哪天想说了，自己会说的。你从小就这样，什么事都往肚子里咽，问急了反而一个字都不吭。他顿了顿，但你秦姐说得好，她说你这个人就是嘴硬心软，跟你硬碰硬不行，得用小火慢慢煨。他把茶几上那碟枇杷又往我这边推了推，所以这段时间我就是慢慢煨着。
窗外阳光斜进来，落在那几颗枇杷上，果子表面的细绒毛被照得金灿灿的。我脑子里走马灯一样转，那些以为没人看见的瞬间，楼道的灯坏了没人修，我在黑暗里扶着扶手慢慢走，秦姐的垃圾袋总是刚好拎在手里，冰箱里剩3个鸡蛋半把青菜，秦姐塞过来的饼干是芝麻味的，产检一个人排队，秦姐在电话里跟我妈说我喘得厉害，门口垫子底下那把钥匙我随口说过一次，她用纸巾包好了放在下面。还有花坛边上那盆绿萝，我每天早上都看一眼。我一直以为那条来来回回的路是我一个人在走，可原来早有人在路边悄悄种了灯，一盏一盏的，亮得不动声色。我把本子放回茶几上，端起那碟枇杷吃了最后一个。妈，我想说点什么，但嗓子里像塞了一团棉花，最后只是把枇杷和吐在碟子里，用纸巾擦了擦嘴。这个枇杷挺甜的，明天再买点吧。他笑了，眼角的褶子挤在一起。行，明天我让你爸骑电动车去早市买，他认识一个水果摊的老板，能便宜5毛钱。厨房里我爸的声音传出来，谁说我认识老板？我那是认识他旁边卖菜的老周。我妈冲厨房方向说了一句，老周跟水果摊的隔着不到2米，你跟老周说一声不就行了？那可不一样，隔着2米也是2个摊位。我在沙发上听着他们拌嘴，把腿蜷起来，侧身靠着沙发扶手，肚子被压着有点不舒服，又换了个姿势。忽然想起来，小学4年级的时候，有一次发烧，烧到40度，迷迷糊糊的听见他们在客厅里争，一个说要送医院，一个说先吃退烧药看看，声音压得很低，怕吵醒我，跟现在的语气一模一样。秦姐是在周6下午正式过来的，我正在客厅帮我妈剥毛豆，听见楼道里电梯门叮了一声，几秒钟后防盗门被拍了2下，不是按门铃，是用手掌拍的，啪啪2下，干脆利落。我妈擦了擦手去开门，阿姨好，我来蹭饭的。秦姐的声音从玄关传进来，伴随着换鞋的动静。她拉着我妈递过去的拖鞋，踢踢踏踏地走进客厅，手里拎着一个塑料袋。路上买了点橘子，可甜了，卖橘子的那人让我尝了半个我才买的。他把袋子搁在茶几上，看见我在剥毛豆，顺手拉了把椅子在我对面坐下来，也伸手抓了一把毛豆。剥这个我会，我从小帮我奶奶剥，剥得可快了。他说剥得快是真的快，拇指和食指捏住豆荚边缘一挤，2颗豆子就蹦进碗里。我们俩对坐着剥毛豆，手指头慢慢染上了豆荚的青涩味。电视开着，播的什么也没人认真看，就是听个声响。厨房里油锅滋啦一声，葱姜下锅的香味飘过来，我爸在炒菜，铲子跟铁锅碰撞的声音很有节奏。秦姐剥了一会儿毛豆，忽然停下来，把手在裤子上蹭了蹭，从裤子口袋里掏出手机。等我一下啊，我记个东西，今天在楼下看见那个花坛边上又有人扔烟头了，我得记下来，回头跟物业说。他低头在备忘录里打字，
我继续剥毛豆。他打完字，把手机放回口袋，又抓起一把毛豆，动作自然的好像他是这个家里住了很久的人。毛豆剥完一碗，我端进厨房。我爸正往锅里撒盐，看见我进来，用铲子指了指灶台边上的盘子，把这个端出去，小心烫。那是满满一盘糖醋排骨，颜色红亮，芝麻撒得不太匀，有的地方堆成一撮，有的地方只有几粒。我爸做菜的手艺比我妈强，但装盘一直粗糙，菜量又大，动作随意，一盘堆的都快溢出来了。跟我婆婆请客时那种讲究的小碟小碗完全两样。但她用筷子夹起最大那块，直接杵到我跟前。尝尝咸淡。我张嘴接了。排骨肉很嫩，酸甜味恰到好处，咬下去汁水溢出来。好吃。她满意了，嘴角往上翘了一点，转身继续炒菜。晚饭是在茶几上吃的，因为餐桌堆了太多东西，我妈的针线盒，我爸的报纸，几盆刚换了土的多肉，一袋子没拆的毛线团，挤得没地方摆碗筷。秦姐把茶几上的东西往边上挪了挪，腾出中间的位置，主动去厨房端菜盛饭。她盛饭的时候被我妈拦了一下，我妈说：“你是客人。”秦姐说什么客人？我来蹭饭的，蹭饭就得干活。我爸把糖醋排骨推到我面前，多吃点。你妈说你上次产检医生让加强营养。秦姐夹了一筷子青菜，嚼着嚼着忽然笑了。我就说嘛，这绿萝跟人一样，只要有人惦记着，它就长得旺。她说完这句，低头扒了一大口饭，嚼得腮帮子鼓鼓的，含含糊糊的又补了一句：“这米饭也蒸得好，粒粒分明。叔叔你手艺可以啊，回头教教我。”我爸被他夸得有点不好意思，端起碗挡住半张脸，闷声说了句：“多放水就行。”我夹了一块排骨放在秦姐碗里，你也多吃点。吃完饭，秦姐抢着洗碗，我妈不让，两个人在厨房里推让了半天，最后一人洗一半。碗筷碰撞的声音跟水龙头的水声搅在一起，厨房的灯管暖黄暖黄的，照得两个人的影子叠在瓷砖墙面上。我爸又去阳台教他的茉莉了，喷水壶一下一下的压着，水雾在暮色里散开。天边还剩最后一抹橙红，小区里有小孩在楼下玩滑板车，轮子碾过水泥路面，咕噜咕噜的，偶尔夹着几声尖尖的笑。我靠在沙发上，手搭在肚子上，碗里的排骨让胃暖烘烘的。秦姐洗完碗出来，一屁股坐在我旁边，抽了张纸巾擦手，把纸巾揉成团扔进茶几下面的垃圾桶里。她扔的动作很随意，纸团在垃圾桶边缘弹了一下掉进去。她看了我一眼，什么也没说，把头靠在我肩膀上，就那样靠着。她的头发蹭着我的脖子，有点痒，发丝上有洗洁精的味道，还有一点点橘子皮的清香，大概是剥毛豆之前摸了那个橘子。我没有动，肚子里的孩子轻轻踢了一下，位置正好在他靠着的方向。秦姐走的时候天已经黑透了。我妈往他口袋里塞了2个橘子，让他带回去吃。我爸非说塑料袋破了不好拿，
找了半天，翻出一个小布袋塞橘子，布袋上面印着望江社区端午文艺汇演纪念，还是好几年前发的。秦姐拎着布袋在门口换鞋，摆了摆手说走了走了别送。门关上以后，屋里安静了2秒。我妈收拾茶几上的毛豆壳，我爸把遥控器从沙发缝里抠出来。窗外的女贞树沙沙响了一声。我站起来走到阳台上，推开纱窗往下看。5楼不高，能看见路灯底下秦姐的背影正往小区门口走，手里那个印着社区活动的布袋一甩一甩，发尾在夜风里翘起一撮，傍晚吃饭时见到的油渍还在袖子上，脏得挺实在。我轻轻嗯了一声，小家伙又踢了我一下。